一车在手，天下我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三轮。小白，我老一说这句话你就激动啊！哎呦，我洗牙呢。今天可厉害了啊！今天来到这边镇上来了啊，买菜来了，主要是充电的。哇，这雨太大了，给大家看一看雨景啊。小白别着急，没到地儿呢啊，看一看。哇，这雨景，现在不是太大了，但是都发河了。刚才骑过来，哇，水深的地方，就有坑的地方，马路全是水啊，呜的，这家厉害。这是滨海镇，应该叫海滨镇还是滨海镇？那个菜市场滨海港啊，一个镇。哎呀，我那个车载电源呢，昨天晚上一点电都没有了啊，所以今天到这个菜市场买菜。哎，有一个那个美女老板娘啊，特别好，让我在那个菜摊这充电呢，老厉害了。这干啥不让说话了？现在充了估计该1个小时了。哎呀，我这个关电源估计1个小时就能充满，一会儿该充满了。现在又该11点半了啊！赶紧吃饭去了。今天昨天充电那公厕所这下锁住了，不让充了。今天所以到摊上充。小白，干啥呢？啊？你看看你，哎呀，哇，完犊子了！看看，哇，这房子都漏水了，这雨也太大了，这风。今天台风过来了啊！昨天好像在浙江，今天已经到江苏了，哎呀，到黄海了。哇，太大了，这雨发河了。看看我的屋子，哇，这帐篷怎么的？帐篷都湿了啊！你看这墙都漏雨啊，太厉害了。哎呀，一会儿看看别的房子是不是有好的啊？你看，哎，先做饭吃吧，太饿了。12点多了，哇，我这帐篷都吹乱了。这风这么大吗？这灌进来的。小白，行，开整饭吃。今天吃好吃的，必须喝一个，太冷了。哎呀，等，哎呀，哇，这个太冷了。看看，今天可厉害了啊！哇，今天终于买到这个鱼了！哇，这家鱼就吃过一回啊，这是在四川和甘肃的交界吃过一回，这叫中华鲟鱼啊。上次不知道叫啥鱼啊，它没有鱼鳞啊，骨头全是脆骨。哇，这回知道叫啥名了，中华鲟鱼哇，全是粘液呀，这脑袋这么厉害。全是脆骨，哇！这家抄上了啊！今天来倒出来看看，哎呀，这鱼都扎手了，哇！全是粘液。看看这家它这没有大的啊，这搁老贵了，30块钱1斤呢，它没有大的呀，1斤多啊，1斤半多。这条一小鱼，这家的就花了50块钱，哎呀，太厉害了！哎，先清出我的宝锅，哇，开火，哇，这一开火就暖和点，还能烤啊。先倒点油，哇，这锅里都是水了。这家风太大了，这水都刮进来了啊！这鱼啊，小白干啥呢？又饿了，又吃鱼了。这鱼没有刺儿，随便你吃啊，嘎嘣脆的。哇，这抓把，看辣椒，麻辣鲟鱼。哎呀，今天还是6酱合一，排骨酱、黄豆酱、叉烧酱、豆瓣酱、剁椒酱。最后再来点甜面酱，哇，这家就浓郁了，搅拌均匀，哇，看麻辣鲜香，哇，这家6酱合一，绝了！就是直接把这个中华鲟，哇，全是粘液，中华鲟鱼到底，哇，
这个酱汁全部炒在鱼肉里面，加香的。哎呀，这就1斤多的鱼。这绝对是海鱼啊！啊，咱这边黄海边上啊，全是海鲜。到那边那个村里边镇上那边，哇，全是海鲜超市啊，全是海鲜的。这家吃上海鲜了，海鱼，绝了！这回再把花菜倒里。哇，直接炒！哇，这回再倒点生命之源。哇，再来一罐。哇，哇，这家太厉害了，这脑袋全是脆骨。哎呀，正好啊，行，直接焖个7:186秒。之前一道开锅了，哇，太香了！接着把大葱下里，哎，这把蘑菇下里，哇，直接下，真叫大呀！最后来把大蒜，哎，这下就厉害了，哇！花菜熏鱼炖蘑菇，绝了！行，这回再焖个7:166秒。哎呀，开喝了！今天还喝天目湖，哇，好厉害！再兑点鸡尾酒，哎呀，绝了！哇，这眼子通透。先涮了一个解解渴。哇，这闻着这味儿太香了！哎呀，哇，太香了！这蘑菇爱熟啊，一弄就熟了。哇，这家6酱合一，哇，这味道太好了！哇，关火！啊，中华熏鱼，哇，这肉不少啊！你看，它主要是没有刺啊，没有鱼鳞，骨头还是脆骨，要不怎么贵呢？哇，有鳍。哇，一看就是海鱼啊，自然有味道。哇，看看这大鱼头，全是大脆骨啊！哇，里面这应该是脆骨。哇，绝了！这有我的宝坤儿啊！看看这大鱼头，鱼头的那个最嫩了，这肉啊，这应该是脆骨。哇，没炸熟呢。没有我上回吃的脆呀，估计7分熟，那骨头不爱熟啊，肉熟了。来，给你挑点儿，这家小白这家的，给挑个大脆骨。哇，这全是肉，这鱼没刺儿啊。行了，这鱼有点小啊。一会儿是狗粮吧，哎，是我的大鱼头。这鱼好像有点小，脆骨不是太大，骨头不是太大呀，没有大的。他说，我记得上回吃的挺大呀。
干脆。哎呀，今天还喝精致茅台，要没了，还有2瓶啊，一共4瓶，喝一个。哎呀，绝了！吃点大葱壮阳。啊。啊，这肉老嫩了，一点刺儿都没有。哎呀，这个大蒜，正好拽回来一个。哎呀，我发现了，这家鲟鱼就得买大的呀。大的家骨头多，肉多呀。这小的家这没有多少骨头，还没长开呢。哇，这风，估计还得4、5天就台风了。哇，这家肉大。干脆的，哎，拽这个，哎呀，哇，我今天这个又麻辣时间了，喝一个。过来，没啥骨头，这骨头你看都没长开呢，这骨头，哇，干脆。干这个，人生短短几个秋啊，不醉不罢休。东边我的美人儿啊，西边黄河流。来呀来喝酒啊，不醉不罢休。愁情烦事别放心头。